强度来看的话，这波冷空气是比上一波冷空气还强的，明显的温度变化，各地的温差可能都会差到十度以上。全台急冻强度可能达到大陆冷气团等级，北部低温从20度到了周一清晨一口气降到剩下14度，预计最冷时间点落在礼拜二到礼拜三清晨，北台湾可能下探至13度低温，中部及花莲地区低温也有机会来到16度左右，气温约有4到5度降幅，南部地区和台东低温也将从相信你一定有听过身边的朋友说过，我很想去做一件事情，但是就是没有时间。又或是好想要回到求学时期耍白痴的时候，诸如此类的话很常出现在我们的耳边。我们常常想要有更多的时间，但其实真正想要的是更多的回忆。回顾我们过去的人生，出现在我们脑海里的绝对是跟我朋友一起闯祸，一起冒险，一起做一件平常不会做的事情。时间创造记忆，让有意义的事情深刻的在我们脑海里。不同的时候，时间会有各种不同的形式。在医院，时间是生命；在商场，时间是金钱；在运动场，时间则是鲜花，又或是掌声。而当我们坐在机车上，骑在公路上，时间可以是一棵快速从眼前闪过的树，一片蓝色的大海，一抹即将西下夕阳。不可否认的是，不管我们把时间放在哪一个位置上，我们都是时间的旅人。各地将在一夕之间变天，周一开始转为湿冷。这波冷空气是比上一波冷空气还强的，明显的温度变化，各地的温差可能都会差到十度以上。全台急冻强度可能达到大陆冷气团等级。在我决定要再度启程的时候，回忆带给我的画面就是一整路的雨战，加上新闻报道寒流又来了，每次要饿死奈都会觉得自己从畏寒战士变成酷寒战士。关键字不外乎就是低温警报啦，温度大概会低于12度啦，而预报里都说会下雨。
在前几个礼拜呢，我们都是骑越野车，那今天呢，我们不一样，久违的橘白，我终于骑它出门了。那现在的时间呢，给各位看一下，目前时间接近12点，11:45，我们现在人在台南，喝着咖啡，你一定会觉得今天是一个惬意的行程。可是其实不是，我算是忙里偷闲。我们今天要去24奈，虽然刚才在西滨上面，还有在巴士上面，那个风真的是超大，我整个骑在上面的时候，我比较被风吹来吹去的。我们现在在 Seven 的新预付门市，今天已经算是，其实已经算是礼拜三了啦，就是礼拜二的晚上，然后现在已经11:30了。新闻报道是报道说我们在礼拜三清晨最冷的时候。寒流来，然后会下雨。听说整个北台湾都是在下雨的、啊，但是我们这个环岛呢，你就是一定要淋一点雨才叫环岛。顶着寒流，我发现我每次24奈的时候都是寒流来，可是没关系，我们就是要在寒流来的时候冲，我们才有那种一起打仗。你们看到这部影片的时候，才有跟我一起共患难、共生死的那种感觉。出发之前查一下新闻报道啊，是应该是会下雨，所以我今天已经做好准备了。我预计啦，到台东应该就开始下雨了。我们这一整趟，就算整个东半部都在下雨呢，我们一样照骑。那等一下呢，我们就把我们这杯咖啡给它喝完。我还买热的，因为有点冷。等一下把它喝完之后呢，我们就准备出发了。Go go！ 我上一次的24奈是在去年接近年底的秋冬，那一次我们从垦丁开始，一路沿着中央山脉纵走，到终点位于极北点的富贵角灯塔。对我来说，骑车本身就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情，而这个有趣是坐在机车上，看着周遭的景色快速移动，是享受自然风的吹拂，体验那一种奔放的感觉。是你会发现，一路上发生的点点滴滴，不管是好事还是坏事，回到家之后，那一些被我们记住的都是美好的。记得我在一日中山脉纵走完之后。留下了一句：“两年之内不要再跟我讲到24奈这三个字。”两年内不要再找我24奈了，因为除了被我们记住的那些有趣的事情，整路上我的记忆只剩下下雨。之前一出发的时候，我的 GoPro Max 就喷掉了，记忆中的画面也几乎都是很狼狈、很可怜的事情。所以在那之后，我脑袋中其实就再也没有任何想要24奈的想法了。随着时间的经过，一年也这样过去了。这一年中，我的胃口有一点被越养越大的感觉。从山路到长途旅行，从长途旅行到离岛，从离岛到林道，从林道再到印奈利，对骑车好像已经变成没有摔车就不开心，少了那一点单纯爱骑车的感觉，好像忘了当初那一份爱骑车的心。所以这一次累一点，重新来一次，我觉得很折磨人的行程。在冬天这个季节进入南部，最需要注意的就是落山风。虽然身处平面道路上，但是风速却不输给骑在高架桥上的时候。从芳寮就可以开始感受到，风会变成间歇性的样子，时强时弱。强大的气流伴随着东北季风的冷空气，再过枋山到枋港的这一段路，是我记忆中瞬间阵风很强的一段路。除了落山风，天气到了这边也开始飘下阵阵细雨，加上快速移动，这阵阵细雨对我的体感来说也会变成下的有点大感觉。行程到了这边，在面对落山风以及这样的天后，在行程中无疑是雪上加霜，也因为天色还是暗的，所以从台中到了南部基本上都是看不到风景的，是用耳朵在听风景的。而这样的情形在接下来到了平和公路之后，就会因为多了一点海的声音而好多了。2:56，今天呢跟以往我去台东的路线都不一样，我这次走的是台一线，不过刚刚有一段真的让我觉得很陡，因为它地板确实骑过去的时候，那个水啊还会一直往上甩，往上甩。过了那一段之后呢，地板还是湿的，很像鱼的东西一直飘过来。然后我那时候心里就想说，哇塞，要开始了。刚刚看了一下云图了，各位，
神不是叫不，我不是雨神。2:50，整个台湾连台北都没有在下啊。哎，去年 GoPro 掉下去了，没关系。我们真男人就是这么 free 好不好？就是随便拿。哎，不行，冒泡不能飞走。去年那时候我去那个二四奈，那时候是到花莲的时候，我还记得大年初三寒流来，跟这次一样，这次也是寒流来。到花莲的时候低于10度吧。那这次呢，希望起码过了花莲到宜兰再下，好不好？这一趟是充满了信心。那我们现在在海豚湾 7， 休息一下，等下要继续出发了。在海豚湾 7 不敢待太久，光是站在外面拍影片。可以看到这个风真的是吹爆了，赶紧把东西收了，外套穿上，准备往南回公路出发了。从平和公路接往台九线，一路上没有任何的路灯，在夜色的包围下，眼睛能看到的视野只有从大灯照射出去的距离。回想起来，距离我上一次半夜骑在南回改，也大概是4-5个月前的事情了。这一次再度在凌晨来到这边，目前是还没有什么睡意啦。骑到了这边，也因为天还没亮，自己也只是很单纯的放空在骑车，右手吹着油门，一路上大灯照射到的可见范围，只有景物快速的从眼前闪过。现在时间4:06，现在人在大武的 7 加堡，好吃好吃。刚才的状态就是要下不下，阴雨绵绵，整个风很大，风超级大，温度个人是觉得还好，还 OK， 继续吃我的 hot dog。 右手边透过公路上泛黄的路灯，在当下隐约可以看见南回公路旁的长浪。从这边开始，这趟行程终于不再是用耳朵听风景了，随着天色稍亮，眼睛也能开始看见些微的风景了。挑在接近晚上11点从台中出发，为的就是可以在依山傍海的南回公路上迎接晨曦的来临。世界上宝贵的东西很多，多得数不胜数。有人说是生命，也有人说是健康，也有人说是亲情、友情。不管对你来说是什么，我们都可以发现，以上提到的生命、健康、亲情、友情，都不是物质意义上的东西。甚至可以说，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是我们与生俱来就拥有的。正所谓，最亮的东西是阳光，最宝贵的东西是时光。对我来说，最宝贵的东西，时间。时间这两个字看不到也摸不着，但是它却无时无刻从我们手中流逝。随着时间，我们每一年都比过去的我们更加成熟。随着年龄的增加，焦虑、烦恼、压力也会越来越多。而既然这些东西变多了，自然就有些东西会减少。冲动、幼稚、随心所欲，这些象征着你还没有长大的词语，反而会从我们生命中逐渐淡去，慢慢的变成另外一层面向上宝贵的东西。6:50了，现在人呢刚到台东。那在去年啊，我是也是差不多到了这边的时候，陷入一个你知道。开始想睡觉的状态，那我现在呢也非常的想要睡觉，所以等一下我们可能会到台东，然后先休息个3小时吧。因为我觉得疲劳驾驶真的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所以累的时候就要休息，放弃也是一种勇敢的表现，不一定要硬撑啊。那像我体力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差的人，所以我觉得休息个3小时对我来说算是。让我可以骑得更安全啊，
然后说不定也会更快回到家，因为如果疲劳驾驶的话，万一出了什么意外的话，那就是真的很晚回家了。果然这一次我们这个气象局的预报呢非常准确，现在温度大概十度出头而已吧，整个我们这个天空的色调，这样海的颜色呢非常的蓝，刚好搭配上我今天这个牛仔外套，一样都是一个蓝色系的，那冰冷的外表下呢有一颗热血骑车的心，可是呢现在真的超级的，大概十一度十二度吧，所以等一下我们除了睡觉之外，我们要再去冲一个舒服的热水澡，不然哦，虽然我今天穿很多啦，其实我不是穿这样骑车，我在跨上车的时候我还是有一个很厚的外套，再加上一件 KDM 的防风外套，所以其实骑车起来的时候呢反而比停车的时候还要温暖，我也不知道怎么停车，一停下来就会觉得很冷。废话讲的太多了，有一点不知道我自己在讲什么东西了，真的快睡着了。我们准备继续出发了，好不好？台东市区，我来了 ，Go！ 早上的5点多接近6点，太阳还是没有要起床的 feel， 很想看见太阳从右手边的海升起的那一瞬间，但是今天因为云层太厚了，天空亮了起来，但是却不见太阳。天色亮的时间大概是在早上的6点25分，正所谓昼短苦夜长，等这个日出可以说是等到天荒地老，在这边大约超过1个小时的时间，以二四奈这种赶路的行程来说算是奢侈的休息啊，但是也因为休息太久了，身体反而从原本的不太累转变成越来越累，所以接下来我也决定做一件更奢侈的事情。休息，离开了绵延超过100公里的南回公路，我也准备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随便找了一间汽车旅馆，在这边短暂的睡了3个小时。从台中出发开始，等待天空从暗到亮的时间很久，但是睡觉的时间却一眨眼就过了。二四奈到了台东，一直都让我觉得有一种内心互相矛盾的感觉。台东是一个很长又很直的地方，又长又直的公路，从进入台东开始算要骑超过2个小时才能抵达花莲。矛盾的是在这一边，右手边是蔚蓝的太平洋，心中很想要就永远停留在这一片风景之中，但是随着时间一点一滴过去，心中又会出现另外一种想法，那就是想要赶路。怀着这样矛盾的心情，在重新出发的时候，天空已经亮了。整段路程中最让我期待的一段路，莫过于在天亮之后的台十一线。接下来超过150公里的路段，我们一路往北，从阿美族部落加鹿兰伊文海岸，到都兰珊瑚礁包围的富山渔港，再到阿美族人每年举办海祭的加姆子湾，一路从台东进入花莲。虽然一路上没有太阳，但是骑在海边的感觉还是一样熟悉。在这种长时间的行程下，鲁特还是建议累的时候就要睡啊，疲劳驾驶还是很危险的。而说到疲劳驾驶，二四奈对于某些人来说是一种挑战，是一种成就，反之当然也有人认为是一个愚蠢危险的行为，简单来说就是浪费时间啦，都在骑车没办法好好享受风景，边骑车边看风景当然还是一件很享受的事情，但是不可否认的，有时候还是会很单纯的就只想一直骑风景什么的，这时候就显得没有那么重要了。而鲁特觉得对于每个人来说，这件事带给我们的意义都是不一样的，所以也不用特别去怀疑说一直骑车到底有什么好玩的，因为骑的人自然知道那个乐趣在哪里，像我就觉得偶尔自虐一下还是很有趣的。
睡了一觉之后，精神也就好多了。到了这里，其实里程还不算太长，只是因为熬夜都没有睡觉，加上目的地还在遥远的彼端，隔了一整座中央山脉，所以这个累并不是说骑车骑到很累，比较像是知道家还离现在所处的地方有很大一段的距离，那一种心理上的疲劳。休息完之后，大概又骑了，骑多久？快两个小时吧，一个半小时吧。我们现在人呢，在进湖北回归线来镜头 take 这个北回归线，好不好？看到这个就代表什么？我们只要穿越过这个山脉之后呢，那边就是我们的家业了。可是呢，我没办法直接穿越过那个山脉，因为呢，我们等一下还要继续往北，我们要往晋埔前进。今天的天气，我个人是觉得有点可惜啊，因为没有雨，可是阴阴的，然后看得到远方看得到一点太阳光。说真的蛮可惜的，没有那种太阳，像我们早上去拍日出的时候又没有拍到日出了。我觉得我就是一个日出魔咒，因为每次想要来拍日出的时候呢，都拍不到。可是没关系，我相信东部，反正我们也很常来嘛，有机会一定拍得到的。我就不信我这辈子都拍不到。另外一点，我觉得这次来跟上一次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我觉得这一次啊，从去年那一次大年初三的24奈到现在的24奈，我觉得给我很不同的感觉是，去年到这边的时候呢，基本上我已经是处于一个迷蒙的状态了。那各位看到呢，我现在眼睛喏炯炯有神，好不好？我眼睛炯炯有神。虽然呢现在已经开始飘着一点小雨了，但是我的心情丝毫没有因为这个小雨而被些微的影响到，还算 OK。那其实最近呢都在骑越野车，然后骑公路呢，99骑一次公路，我觉得感觉依旧非常的舒服，整个非常的冷，现在真的超冷。我们等一下呢就准备进入，因为接下来的路应该就差不多等一下就会进入山路了啦，然后就到番薯寮那边，番薯寮过去之后呢，我们就到花莲市区了。终于到花莲了，花莲的隔壁是什么？台中。所以呢我们等一下中横见，我们今天要一整圈的，准备出发了。好，我们现在准备上路了。基本上呢，我们每一个点呢停的时间都不超过20分钟，甚至10分钟也不到，因为真的比较赶一点，因为我还要拍。所以24奈，我觉得对我来说算是真的有一点陡，有点困难的啦，因为我定点还要拍一些缩时啊，然后拍像现在在这边跟大家讲话，所以我觉得没关系，我们不求24小时之内回到台中，我们只要一直骑就对了，累了就休息，这也是一个很棒的方式啊。一想到在北回归线的另外一端是嘉义，突然就会觉得家离我特别的近。今年的24奈比起去年已经可以算是好很多了。因为去年基本上在过了台东市区之后，就是无止境的淋雨，而只要淋雨就是地狱的开始。人在北回归线地标才刚说完淋雨，刚出发的不到30秒，雨还真的变得越来越大了。穿过下雨的地区，继续一路往北，幸好这场雨没有下得很大，不然应该会变得很惨烈。从封冰箱进入花莲之后，每次到了这边都会觉得怎么突然就出现了一大堆大车。台十一线在过了封冰箱之后，除了与刚刚的路段一样，我们会靠着海边骑，从基旗开始会接着往三线，经过番薯寮后，从水莲再度转变成骑在海边。从封冰箱一路往北，经过寿丰乡之后，我们也来到了吉安乡。摄影机的镜头上几乎已经被细小的沙尘团团围住，
从花莲大桥进入花莲，再经过两个多小时，身上的电池还有行动电源也几乎都没电了。打算在这边的 Seven 停下来准备一下之后再继续出发。我们现在刚到花莲，刚过花莲大桥，然后右转直接到一间 Seven， 因为我的东西都全部没电了。准备一下好不好？全部都没电，冲爆！然后等一下呢，我们就要，我们应该是走台九线直接到苏花了。然后因为苏花改现在开放了，所以我们会骑苏花改，就直接到苏澳。然后到苏澳之后呢，我们就再骑台二线到头城，再走北宜到台北。然后再走台三到台中，应该是走台三，应该不会走西滨，因为晚上风太大了，还要很久才会出发。休息一下，把这些电全部充满。路程到了这边，不只是整个二四奈路程的一半，也算是到了整个东半部的一半了。接下来打算走着最近很夯、刚开放的苏花改前进宜兰。山与海在这边邂逅，断层形成海峡，配上弧形的海湾，眼睛看见的是迷人的风景，脑中还记得在每一个旅行的日子，我和橘白几乎在每个日落时分都会出现在视野中最美的角落。骑着橘白到了这边，心中还是很感动的，迷人的风景与心中的感动也在这边正式融为一体。从台东进入花莲，穿越过整个花莲之后，来到了花莲的最北端，我也准备进入苏花公路了。四点半，看到我身后这个应该是到苏花公路。苏花公路，镜头 take 一下。这么久没来了，这个上面裸露的岩壁还是依然，对我来说这是非常熟悉的，因为每次环岛的时候呢，都会经过这边，几乎都会经过这边。看这些山壁，我就想到了那些年我在环岛的日子，真的超幸运的，就是运气超好。因为通常啊，以往以这个天气到这边。尤其是现在这个光线，然后上面又有一点云层，有没有？照理来说，这边应该是会下雨的，可是今天没有下雨。那个气象局说寒流，它是说只有早上，所以我觉得现在目前这个气温啊，对我来说算是还蛮 OK 的。就骑车的话也很舒服，当然我不可能这样骑车嘛，我一定还是有穿外套，所以整个骑起来精神也还不错，整个状态都是还蛮好的。苏花公路我已经很久没来了。大概半年没有来，上一次来到这边的时候呢，应该是，其实我也忘记什么时候了，因为之前都是走中横过来，所以苏花应该，我觉得应该超过半年，就是在我妈，说明是在我妈环岛那一次上一次的时候才有到这边，那也超过半年的时间了。那这个经过这半年呢，苏花改也开通，我们等一下呢就来试试看，我们就来骑看看，等一下路上应该都不会停了，然后一路上我们应该就直达苏澳，预计到苏澳的时间呢。可能七点吧，六点半七点，我们在。不过一定是天黑就对了，北宜就要夜骑啦。废话不要再说了，我们准备要出发了 ，Go go！这是一条集结了全世界最高科技的公路，从大清水到河中，和平到南澳。东澳再到苏澳，这次来与第一次不一样，找了警察杯杯和我们玩捉迷藏，骑的也算是安心很多啦。而说到高科技，在隧道里面的各种科技执法，绝对是让人耳目一新的。区间测速中的固定式测速、车牌辨识系统，撇除高科技设备，其实这条就是一个很一般的公路啦。但是在平凡公路的背后，也不要忘了，是有一群不平凡的重机车友。日日夜夜争取权益来的，在苏花上面迎接了夜幕的降临。同进隧道的时候，还可以看见大海，
到出隧道之后已经伸手不见五指，整个过程就好像一瞬间发生的一样，一眨眼白天就已经消失了。接下来路程用四个字来形容，就是夜以继日了。在苏花改上面骑得很心安，出我意料之外的事情是，从崇德出发只花了不到一个半小时就来到了苏澳，看来苏花改还算是很有效率的啦。超快的，我原本预计两个半小时，就一个不到一个半小时就到了。然后又加上今天可能是平日，所以上面的车很少，所以我们一路上骑得超顺。我吃饱了，我吃了两个茶叶蛋，一碗泡面，有点空虚。外面现在下着毛毛细雨，可是呢，我还是准备要出发了。外面真的很冷啊，我觉得新闻预报还是错了，因为今天我觉得清晨跟现在比较冷。可是新闻预报是说今天清晨比较冷，可是没有，今天晚上真的比较冷，尤其是我们刚才从苏花改山洞里面跟山洞外面那个温差真的有够大，一进山洞的时候会骑到快睡着，因为还有区间测速也有测速照相，非常温暖，骑到快睡着，就一出山洞的时候超冷，直接精神他妈全部都来了，所以我就这样一路一直在想睡觉又很有精神的状态下度过了刚刚那一段苏花改。等一下继续骑北宜公路， GoPro 还有360都没电了， GoPro 还有一点啊，好累哦。我现在不是心情不好，我现在是很累，五点多六点了，等一下我们就出发，看几点会到台中。今天算很早，今天真的算很早了，算很 OK 了。比起以前都是像去年那一次啊，我就是大概凌晨1点多2点的时候到台中的，可是这一次呢，我去5点多快6点，5点50分我就到了。这是哪里？哦，我就到宜兰了。对，我不敢自信，这么早我就在宜兰。所以呢，照这样预估呢，12点前应该可以到家。希望。啊，出发了，不要再讲废话了，超累。OK。对于这最后一段从苏澳到台中的想法，简单来说就是我好想要回家，而家作为每一趟旅程的起点与终点，在这之间有着对于想要骑车的时候那一种像是引来了巴不得想马上出门转油门的渴望，内心有一股冲动瞬间被点燃。以前总是喜欢旅行，但却不喜欢到达目的地，每一次都希望时间可以过得慢一点，而这一次斗转星移中超过920公里的距离，从夜晚到白天再回到夜晚，时间成为旅途中美丽的点缀，世界上最快但同时又是最慢，最平凡而又是却最珍贵，最容易被忽视而也容易最让人后悔的，就像秒针、分针、时针一样，我们分分秒秒在时刻中不断前进，然而在回到起点之后，今天却已经不是昨天了，因为我们都是时间的旅人。
个很温暖的花式，基于十五的哈洞，没了。雨降落在大地，我安静倾听，却无法领悟你为何放弃。拍完赶快把车骑，超冷，然后现在风又超大。这个拍片就是敬业好不好？该用什么服装跟大家见面的时候，我们就用什么服装跟大家见面。然后真的要骑车的时候呢，我就会穿全部穿起来。好，走走走走走走走，永恒星的恒星等你。等你，终于到家了，靠，第五超酸的。两年之内不要再跟我讲到二四那这三个字。